关于我们刚刚听过前面2个工会的案件我们觉得我们担任工会干部真的是非常的艰辛尤其是像我们在新北市环保局工会，在我们理事长前任理事长吕理事长也是因为这个莫须有的罪名遭到这个考绩丙等，还有开除的处分。虽然说现在我们的吕理事长已经恢复工作了，可是在这之间所受到的压力经济不管是心理上的压力、经济上面的压力都是巨大无比。甚至他的家人还怪罪他，好好的工作为什么不做？为什么要搞这个工会，搞到连最基本铁饭碗都打破？可以说不管是只有压力，没有任何的支持。幸好我们工会的工会干部也都很团结。一路以来帮助我们的吕理事长，不管是在跟资方的沟通协调上，不管是在官司上，走到现在，他已经在我们农历年前的前2天恢复的工作那这个开除案的由来到底是怎么发生的？我们看看后面所附的资料。其实是他这个开除案的最大理由，就是因为没有上班，就是这个无故旷职那无故旷职的理由非常的牵强。我们在后面有我们所做的这个期程表，这是我们因为工会理事长的会务假而跟资方所做的协调。一开始我们在100年5月23号的时候告知以函知环保局依据工会法实施细则第32条会务的方面还有我们注明我们诸位期限是100年5月1号到102年3月11号，就是我们吕理事长任期到期为止是全日助会假。然后我们也在这个我们的那个娟平秘书长在跟我们协调跟市政府秘书长协调之下依秘书长的裁示助会公假是不需续名理由，请劳工局协助于1个礼拜内完成。然后在100年5月31号的时候，我们也收到劳工局这个奉市长签合可的建议办理的理事长任内一次性全日助会的会务假。这是新北市这个公文上面是新北市市长朱立伦所盖的那可是在这个我们后来的争议里面他们竟然不承认这份文件，环保局不承认朱立伦的文件这个真的是荒谬至极再来，我们在新北，我们在那个100年6月17号的时候那个理事长会务假协商未能获得结果，依据工会法32条第2项规定，本会理事长自5月1号起全日助会公假我们还是告诉他说我们必须依这个朱市长这份文来做这个会务假的处理，是全日助会公假然后在秘书长协调的记录里面他说全日助会假试办3个月，如果顺畅的话，我们就继续往下走。可是再后来他都是同意这个3个月的全日助会假直到我们换了局长之后，他就把3个月试办改为1个月1个月一次办在这份公文里面所指的只是试办3个月一次性全日助会假，顺利的话就往上走。环保局没有提出任何的评估，也没有任何的会议，就片面的更改由3个月改成1个月，就在调任新的局长之后，然后再来就是把我们的理事长调职由秘书室就是由那个秘书室的科室调到环境卫生管理科然后在最后一次的会务假我们申请的时候是5月1号发文申请的，然后他还是只同意1个月
会务价，好，然后到希望我们每个月20号之前含付，哦，5月份的会务价同意之后，在6月份的时候，哦，我们要发文要申请6月份会务价的时候，他回了一份函给我们了，哦，这会务他回的函很妙，哦，它上面写。理事长助会价仍依5月8号北环制字号量达办理，就是说我依上个月的那一份文办理。那这在我们所有的工会干部跟工会的立场，好像是他为了简便，说好那我们的会务价就是要上个月办理，可是殊不知他在6月份的时候就忽然有一天到我们理事长家去按门铃，3个人还带着摄影机，给他这个解雇通知，原因是因为他没有来上班。然后他在法院上，他在那个劳委会的解释是说，我说依上一张函办理，就是说不准嘛，上一张函只准到5月底嘛，对不对？就是利用这种文字的巧妙，就把你开除，就没有任何的原因，没有任何的理由，就这样把你开除的。这就是政府，这个就是新北市环保局的手段。我们刚刚前面的2位理事长在谈，说政府对于劳工的态度怎样？我们是在政府单位底下的工作，所以政府对我们态度就是对其他劳工的态度。骗选票的时候讲的都很好听，可是做的事情是什么呢？如果政府连自己的劳工都不会照顾的话，怎么奢望他照顾跟他没有关系的劳工？所以这就是我们政府一贯用的伎俩跟态度。然后再所幸我们这吕理事长做事非常谨慎，他把他平时驻会所办理的会务都有详细的记录，我们也在劳委会打赢了这个不当劳动裁决。在不当劳动裁决之后，这个资方一直都没有，就是拖字决，在还没有他不当劳动裁决的效力是1个月，资方如果没有提起民事告诉，就等于合议嘛。合议就是说承认了劳委会的判决，那他都不跟工会谈，不跟工会谈说他到底想怎么办，直到这个过年前，由我代表我们理事长去跟他协调，他同意恢复他的工作并补足他的薪水，可是他2手策略先恢复他的工作补足他的薪水，然后也提出了告诉，他给我们一个很搪塞的理由，就是说什么？政府机关在行政的时候，现在被劳委会判决失败，就是判决无效的时候，那这个开除是无效的，一定会有官员遭受到惩处。为什么违法开除？所以说他们为了规避研考会的这个追究，所以他们提起了民事诉讼，以后再让和解再来处理。当然我们工会是不吃这一套的。现在我们工会的做法就是我们全力支持我们的吕理事长，由工会支应经费全力支持我们吕理事长，再跟环保局好好的打一仗，这是目前我们工会的处理方法，报告到此，谢谢。